现在那样蔬菜没有毒了，在市场里挑选总是心惊肉跳，农药残留让人心生疑惑，健康风险难以规避，让人焦虑。春天的阳光下，那里藏着天然的果蔬，甘甜的味道不再远离，消除疑虑，重新开始相信。绿色的蔬菜应该清新无比，但现实却让人无从选择。食品安全牵动每个人的心，希望快速走向节制之路。春天的阳光下，那里藏着天然的果蔬，甘甜的味道不再远离，消除疑虑，重新开始。